没事吧？太好了，终于死了！啊，雪莉！王静！莫达！事情必计划。张成！莫达，点火！我做不到！我死总比大家一起死强！点火！套子啊，套子！套子，我套子！德成！我以为你死了。没事，我还活着呢。这么担心我呢？
又开始了。做人啊，可以没本事，但是不能没出息。喜欢人家就要负责到底。你那个户口本还往那放着呢，你们俩什么时候登记？你没死啊？我以为你死了呢。哎呦！小心啊，慢点，慢点。没事的啊。谢谢啊。来，不用谢，不知道慢点。清干净了，小心点，清干净了。谢谢你带我们走捷径，不然我们根本来不及赶过来。我应该做的。蒙娜，教官，我收回之前对你的评价，你会是一个非常合格，不是非常优秀的空乘人员。谢谢教官。翠花，小月月，翠花。哎呀，俺还以为看不见你了呢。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呢。怎么可能啊？俺可是 superhero 啊！哎呀，没事吗？没事。哎呀，他俩怎么搞一起了？我们永远不分开了。可能是患难见真情吧。我们去民政局，我们等局。患难见真情了，对，患难见真情了。那孟娜，那个其实我那什么，就是我那什么什么，也就，啊不，当然我也不知道你愿不愿意，当然就你，我愿意。